年龄大了要戒酒吗？医生，60岁后喝酒牢记5不喝，对身体好。老孙是一个特别爱喝酒的人，从年轻的时候接触到酒之后，中间就没有间断过。现如今已经60岁了，依旧是每天都得喝一点。家人劝阻过好几次，希望他把酒戒掉，避免一些健康上的问题。但是每次提起这个话题的时候，老孙都会有些生气，觉得自己都这么大年龄了，活到哪儿算哪儿，还不能过自己喜欢的日子了，最终只能以吵架结束。有一天晚上的时候，老孙突然间胃特别疼，给他疼醒了，最终没办法送去了医院。医生检查之后说，现如今他的胃已经出现了严重的问题，如果再不戒酒的话，胃部情况持续恶化，很有可能会危及生命。其实，在现实生活中，有很多人都像老孙一样，年龄比较大了，喝了很长时间的酒，身体其实已经出现了问题，只是暂时还没有表现出来。长期喝酒对身体的危害是很大的，如果真的想要喝酒，要牢记有5不喝，因为这么喝的话，对身体的伤害会更大。1、长期饮酒对身体的危害。酒在中国有着极悠久的历史，在一些应酬或者是招待朋友的时候，都会有这类饮品的存在。适量的饮酒可能确实没什么大问题，但是喝酒的人通常都有瘾，而且每一次喝酒的量相对比较大，长期下去的话，对身体的危害就会很大，症状也会随着病情加重而有所凸显。那么具体来看，长期大量饮酒很有可能会给身体带来哪些危害呢？首先要说的就是患有消化系统方面的疾病。就像老孙平时觉得自己喝酒没什么感觉，但是时间一长，大量饮酒对消化系统的影响就会凸显出来。因为酒精会进入到我们的胃中，也会经过肠道，其中所含有的危害物会造成胃部和肠部受到一定的损伤。在刚开始的时候，可能只是出现恶心和呕吐等症状，严重情况下就会造成胃溃疡，甚至是急性胰腺炎等等，最终发展成胃癌、食管癌等相关的癌症类疾病。之后对心脑血管的伤害也很大，主要是会导致血管变得越来越脆弱。酒精中含有大量的有毒物质，跟随血液循环代谢进入到人的心脏中，容易对心脏健康产生影响，造成心肌梗塞、心律失常等问题。同时，长期大量饮酒也会造成血脂、血压等异常，这样也就特别容易导致心脑血管疾病。因为血管变脆了，一旦情绪激动或者是受到了什么刺激，就容易出现血管破裂的情况，以至于对生命造成威胁。大量饮酒还容易造成酒精中毒，这种情况相对是较为明显的。酒精中毒最典型的表现就是情绪波动较大，还头晕，还会造成平衡力失调。很多人在喝完酒以后完全没有自主意识，并且站不起来、走不动道儿，这都有可能是酒精中毒的表现。如果长期这样喝酒，经常性的出现这样的症状，那么说明你已经上瘾了。严重情况下会影响到大脑的功能，出现精神方面的问题。以上就是长期大量饮酒所带来的常见的一部分问题。可以说，大量饮酒对身体的伤害属于全身性的，各种组织和器官都容易受到不同程度的损伤。但是很多人表示，即使自己不爱喝酒，也难免会有应酬，如果真的想要喝酒，那么就要记住有5不喝。2、喝酒牢记5不喝。第一个就是空腹不喝酒。很多时候避免不了饮酒，那么我们能够做到的只是在自己能力范围内，让酒精对我们的身体伤害降到最低。现在有很多的人出去应酬的时候都不吃饭，而大多数应酬都是在酒桌上，也不会吃东西，吃东西也只是意思意思，绝大多数时间都在喝酒，这时候就要注意了。如果是空腹的话，那么酒精对肠胃的伤害会更大，尤其是酒精的浓度高，一杯下肚就能够感受到胃部的灼热感。因为酒精的出现促进了胃酸的分泌，胃部的疼痛感就会更加的强烈。所以空腹尽量不要喝酒，而除了应酬之外，有不少人的酒瘾特别大，早晨起来的时候刚吃一口饭就饮酒，这种方式也是不对的。如果真的想在健康的前提下饮酒，那么最好不要选择起床空腹状态下就喝。第二个是混合酒不喝。在一些聚会当中，很多人都喜欢把不同种类的酒放在一起，这样给人一种刺激感。
但是混合酒的危害要比单独一种酒危害大很多，人特别容易醉，同时对身体的伤害也会更大，因为不同种类的酒所含有的物质是不一样的。比如啤酒属于发酵类的酒，里面有抗氧化物，还有维生素等等，这些物质可以促进吸收，尤其是与白酒混合的时候，就会造成酒精过度吸收，对身体的伤害自然也就更大。第三个是散装酒不要喝，有不少的中老年人为了省钱，或者是想要酒劲大的白酒，就会选择装散装酒，大多数都是去一些小作坊买，这种小作坊做出来的酒便宜，而且劲也大，但是没办法保证其质量。食品安全问题是需要注意的，因为酒精本身对身体的伤害就比较大，一再降低成本到底是怎么制作出来的，我们是不得而知的。尤其是酒，如果没有绝对的监管，过程里面很有可能会有一些杂质，或者是有毒物质超标，长期喝的话，对身体造成的威胁会比普通的酒更大。第四个是药酒不喝，有很多家庭自制版的药酒，就是在白酒当中放上一些药材，经过长时间浸泡之后喝，认为药酒有一定的养生作用，喝了不仅不会对身体产生危害，甚至是有助于身体健康。但其实这种说法并不对，因为酒精和药材搭配在一起属于有功能性的一种饮品，这是有特定针对性人群的。如果老人身体本身就有什么问题，可能酒精和药材搭配会导致身体的疾病变得更严重。另外要考虑到老年人的代谢能力下降了，酒精和药材搭配在一起的效果可能会更大，对身体来说会更敏感，容易对身体造成负面影响。第五个是睡前酒不喝，很多人对酒精有一个大的误区，就是喝酒可以有助于睡眠，但其实在睡觉之前喝酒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习惯，就像人在睡觉之前吃饭对胃不好是一个道理。酒精能够使胃酸的分泌增加，这样就会导致肠道有一定的负担，从而出现胃痛和消化不良等相关的问题。所以千万不要再信喝酒能够让睡眠变得更好这种话了。以上这5种酒能不喝就不要喝，对身体的伤害还是很大的，尤其是老年人。那么老年人能够戒酒吗？回答当然是肯定的，无论到哪个年龄段，戒酒其实都不晚，因为酒精对身体的伤害是逐步的，也就是有一定积累性的。越早戒酒，身体恢复的就会更快一些，有助于身体健康。当然，戒酒的方法也是非常重要的，如果一下子就不喝酒了，身体的反应可能会更大一些，对于喝酒本人来说，承受的痛苦也就更大。所以对于老人来说，戒酒可以做好以下这些事情。3. 老人戒酒怎么做？首先要制定一个详细的计划。老年人戒酒肯定是计划需要更详细一些，这样能够保证中途不出现问题，这也是对自己身体负责任。制定计划是指在戒酒期间，如果出现了酒瘾，应该怎么办？最好的方法就是找一些替代的活动，做一些喜欢的事情，可以出门社交或者是学习一些新的东西。这种替代的方式能够更好的转移注意力，在计划的过程中可以多列出几项。其次就是要改变自己的生活方式，生活方式包括饮食当然是营养要摄入均衡。在戒酒之后上来酒瘾的时候可能会比较难受，而营养全面主要的作用是让身体修复得更快。长期饮酒对身体带来的伤害是比较大的，如果我们能够摄入足够的营养，就可以让身体恢复得更快，有助于提升免疫力。除了饮食之外，运动也是很重要的，在运动的过程中有助于保持体重，同时也能够分散注意力。而且很多人都发现了，在运动的时候是可以缓解自己的情绪的，比如由于酒瘾所带来的焦虑或者是情绪暴躁，都能够在运动当中有所缓解，还有助于睡眠。总结，饮酒对身体的伤害确实是不小，但是现在网上有宣称适量的饮酒对身体来说是健康的，但是想要真正的做到适量，其实是很难的一件事，因为长期饮酒就容易出现酒瘾，这时候戒酒就变得比较困难。对于老年人来说，大多数饮酒的时长都是比较长的，想要戒止就是难上加难。不过如果想要戒酒的话，也可以通过严格制定方案、咨询专业医生等方式，让戒酒变得更加容易，自己也能够少受一些罪。
如果不想戒酒，在一些场合当中必须研究，那么就要注意怎么喝酒才是最健康的，也要避开一些混合酒或者是自己酿的酒，这样才能更加安全。